嘿，大家好，我是啾啾姐。上礼拜呢，端午节跟夏至刚过，就表示现在已经正式进入夏天啦。那夏天最让人讨厌的事情就是流汗的，不管是小范围的出汗，或者是大范围的大爆汗哦。除了这个黏腻的感觉之外呢，还会发臭。你知道，人宅就算了，还臭的话，就真的是个臭宅啊。那汗臭会怎么产生的呢？其实汗水本身是不会臭的，但是呢，因为原本就隐藏在皮肤上面的这个细菌啊，因为有了汗水，就开始大量的滋生，就会产生令人作呕的这个异味了。尤其是在密闭空间，像是电梯里面，有相关经验的人应该遇到都会有过那种想死的感觉吧。那又要汗臭味消失，除了三不五时就是洗澡一劳永逸之外呢，还有什么方法可以保持身体清爽的？这时候制汗剂就派上用场了。那制汗剂的运作原理到底是什么？使用它对身体会不会有什么影响？其实制汗剂之所以能够制汗，主要来自于一种叫做氯化强铝的成分与汗水作用之后的结果。当我们呢将制汗剂涂抹或是喷在皮肤上面的时候呢，氯化强铝碰到汗水就会膨胀，形成一种胶状的氢氧化铝。这种凝胶物呢，会进入并且堵住你的汗孔，使得呢汗腺分泌的汗水无法顺利排出到皮肤表面，而汗腺它也会感应到这种变化而停止分泌汗水。这个就是制汗剂的原理啦。那这时候很多人又会有一个疑虑啦，就是既然制汗剂会阻塞汗孔，那会不会阻塞毛孔呢？汗孔被阻塞了以后有没有办法复原？或者呢是哦，氯化强铝听起来很可怕，很化学，那会不会被皮肤吸收造成其他疾病呢？那说明这些问题啊，首先必须了解到皮肤的基本构造。其实啊，汗孔跟毛孔在皮肤上面是两个截然不同的东西哦。汗孔呢，只有跟汗腺相通，那汗腺分泌出汗水，再由汗孔排出。当汗水蒸发之后呢，就带走身体的热量了。毛孔则是跟毛囊和皮脂腺相连，可以生长毛发和分泌油脂润滑皮肤。那毛发跟油脂都保护皮肤的功能。那因为制汗剂里面氯化强铝呢，只会跟汗水反应的时候才会形成凝胶物。那毛孔呢，它主要是分泌皮脂跟蛋白质，所以制汗剂碰到的时候呢，是不会形成凝胶物堵塞你的毛孔的。再来呢，由于氯化强铝是易溶于水的，所以只要洗个澡就能够轻松的洗掉。洗掉之后就会恢复到原来的出汗状态，所以并不会造成肌肤的负担。所以啊，制汗剂它是不会堵塞你的毛孔，只会堵住汗孔，而且是可以被轻松的洗掉的啦。其实啊，氯化强铝不止被用在制汗剂当中，同时被广泛用来净化水质。研究也发现，使用制汗剂之后呢，只有0.012%的氯化强铝被皮肤给吸收掉，而且这个成分呢，食药署也都有管制，认证之后才能够上市的。目前也没有与制汗剂直接相关联的疾病被证实。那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呢，如果阻塞了汗孔导致排汗量减少，那体热不就无法排出？这样不会造成体温过高，对身体不好吗？其实啊，这个问题在2003年就已经有人研究过了。研究人员呢，请受试者在腋下擦制汗剂跟除臭剂，进行两种强度的运动，来比较说，体温与流汗量的影响。结果就像这张图，不论是5分钟或是45分钟的运动，体温与排汗量都没有明显的改变。因为在正常活动之下，人体大概每天会产生1公升的汗水。那如果呢是在特殊条件，像是剧烈运动啦，或者是高温环境当中的话，每天就可能产生多达10公升的汗水。但是呢，由腋下产生的汗水只有1到10毫升而已，只占全身总排汗量的1%。那身体其他地方还是可以正常排汗的。所以说呢，使用制汗剂其实对于身体的排汗散热影响是非常微小的。简单来说，制汗剂因为只喷重点部位，而这些地方的排汗量其实不多啦，但是特别容易产生异味。所以呢，喷的制汗剂对整体排汗量其实没有什么影响，但是对体味却能够有很大的改善。不过，就我的观察，台湾其实还蛮少人会用制汗剂的。但其实我后来用过之后，觉得腋下真的是清爽很多。尤其像我这样常常到处骑车的人，最近天气又很热嘛，是蛮有帮助的啦。对不对？尽量不要让自己产生汗臭味啦。喷制汗剂其实也是一种礼貌、体贴别人的行为啊。那这次呢，瑞娜提供给我各种不同味道的制汗剂来试用，像这个什么草本调的、沐浴香等等的。那我是比较喜欢这个极酷冰凉的啦，我喷起来很冰很爽。他们男女都有很多种不同香味的产品可以选择，而且是不含酒精的。像我就觉得说，喷雾状还蛮好用的，因为很方便，比较清爽啊。
那最近呢开始试喷致汗剂，真的觉得说腋下清爽很多，晚上回家脱衣服的时候呢腋下也比较不会臭，而且持续的效果是很长的，轻松撑过一整天流汗状况也是没问题。好，所以以上就是这次跟各位介绍的致汗剂的原理啦。最后呢想做个统计调查一下、喔、你有使用致汗剂的习惯吗？或是没有呢，可以在右上角资讯卡上面投票一下啦。喜欢影片的话不要忘按个赞，想更多的话就欢迎订阅，顺手按个订阅旁的小铃铛或是点屏幕上的框框可以啦。那这次就这样咯，我是啾啾鞋，下次再见咯，拜拜。